紧张，一根白萝卜就能帮到你，比吃药还管用。最近身边咳嗽的朋友真不少，不管在地铁、公交车里，还是办公室走廊里，总能听到不同的人在咳。而且咳嗽还会相互传染，办公室一人咳嗽，1周后可能就是全屋子人都陆续咳嗽。这种咳嗽往往没有发烧的症状，就是单纯的前咳，或者喉咙里有粘痰。如果不加以治疗，有转变为慢性迁延性咳嗽的可能。在刚刚出现咳嗽的症状时，就应该及时进行干预。这时候其实还不用吃药，只要1根白萝卜就可以帮到你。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既然老话里说冬天适合吃萝卜，那显然是有经验道理的。传统中医认为，白萝卜有清热生津、凉血止血、下气宽中、消食化滞、开胃健脾、顺气化痰的功效。因此，冬天吃白萝卜、喝白萝卜水，对于这种咳嗽不止有痰的情况是很针对性的。尤其是怀孕或者哺乳期间不适合吃药的女性，可以通过这种办法来治病。从现代营养学来说，属于十字花科植物，含水量高，又有较多的维生素 C、碳水化合物，能够缓解嗓子的不适。对于有口腔溃疡的人来说，选择白萝卜汁饮用或者漱口都是比较好的。白萝卜除了直接煮水或者榨汁喝，搭配不同的食物，营养效果会更好。白萝卜和香菜一起煮水喝。白萝卜切片之后和洗前净的香菜一起煮水喝，对缓解唇前焦裂也非常管用。冬季经常嘴唇皲裂的人，可以多喝几次，可以起到缓解效果。白萝卜和梨一起榨汁喝。大家都知道咳嗽的时候还可以多吃梨，其实把白萝卜和梨一起搭配就可以。梨有润肺凉心、消痰去火的功效，跟白萝卜一起榨汁喝，不仅能掩盖白萝卜的辛辣味，还可以让食疗功效加倍。白萝卜身上的好东西很多，连萝卜叶也有用，白萝卜叶有散瘀消肿的功效。冬季发生冻疮后，用白萝卜煮水后泡手脚，一来用温水加速冻疮部位的血液循环，二来散瘀消肿，减轻冻疮的瘙痒疼痛感。